一个收藏级的玩具，原来除了这个电话之外，没有任何音效以及这个光效。天哪！把玩党们去买 CSM 吧，不要考虑这款 CS 了，不要考虑这款 CS 了。OK， 大家好，今天为大家带这款由万代 CS 出品的假面骑士55 Fights 腰带。手机表面有这个烟熏涂装，它的材质呢是一个塑料的材质。这个芯片方面呢，由这个透明件以及这个金属来组成。这个红色部分的涂装稍微有点瑕疵不过不那么碍眼。拨开开关之后这个是有光效的，而后面这个腰带的红色部分是没有任何光效的，也没有任何声效，所有的音效都在这个手机上面。手机就是这个样子，跟 CSM 的材质以及做工，差不多现在我们看到的呢是这个照相机这个照相机它纯粹就是一个模型，就是一个摆设是不具任何这个光效以及声效的。不过它的这个外观真的做的挺好看的，我觉得音效也不是那么重要吧。这个芯片插进去之后呢，它这个就自动打下来了，它就会这个把手就自动打下来，你可以握住它，但是它没有任何的按钮以及没有任何的音效光效只能够这么拿着玩一玩。这个是深红电钻，这个是手电筒可以说它这个也是不具备任何光效声效的，是个芯片放进之后呢，它会自动伸出来，然后可以跟手机放在一起当瞄准镜，此外没有任何音效以及联动讲完这些东西之后呢，就只剩下这个扣背带扣以及这个是用来放在那个腰带上面的这个东西我感觉这一套3000块钱有点亏了。不过毕竟它是金属材质的嘛，所以我觉得收藏和这个做工其实都比 CSM 要稍微好一点，但是在这个光效音效方面实在是逊色太多了。我本来想好好把这款玩具介绍一下的，可是拿到手之后真的很尴尬，因为它除了这个手机之外，它就没有任何有东西有这个声效以及光效了。这个沉甸甸的，特别重特别沉，非常适合收藏以及作为这个道具那么总的来说呢，这款玩具非常平庸除了它的做工以及材质，还有这个质感让我惊艳之外，我没有感觉到有其他的这个非常出彩的地方不过，它的这个价格倒是挺唬人的，它的这个价格比那个 CSM 还贵不过作为想收藏的小伙伴来说这一款呢绝对是不二之选这个材质，这个沉甸甸的我的天哪，这简直就是当哑铃去举了。既然是这样的话，那我也就不多做把玩了，我就不把它装起来了，就这么放着吧。